Hello， 大家好呀！今天继续给大家讲《秘密森林》第11集。在本集开始前，我们先来回顾一下上集剧情。徐东在投奔李允范，佳音状态时好时坏。恩秀躲在货车后，发现金宇君准备潜逃，史木赶往现场。另一边，汝珍转移了佳音，监控视频被取走。尹科长截停货车，并控制了嫌犯。史木拿到证人录音。当晚发布会上，史木通报了最新进展。第二天，汝珍对金宇君进行问询，同时史木问询徐东仔。李章俊被任命为青瓦台首席秘书官，史木在内的检察官前往庆贺。李章俊想与金宇君撇清关系，但却收到了一份神秘礼物。梳理完上集回顾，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带来的故事。李章俊荣升首席秘书官，西部地检的同事前来祝贺。史木注意到桌子上有个被打开的盒子，李章俊倒入他的视线。史木意识到盒子里的东西不简单。李章俊打开一瓶好酒，现在是工作时间，不能多喝，就选一个最辛苦的人当代表，意思就行了。说到辛苦，那肯定是史木了。局长都被他拉下马，西部地检的同事也得小心点了。黄史木丝毫不留情面，碰杯后就把酒放下。他是开车来的，开车不喝酒，喝酒不开车。另一面，韩汝珍和李章俊妻子也针锋相对。护士看到他去找佳音了，可妻子却矢口否认。他很好奇现在警察是怎么办事的，连医院的监控都不看，就跑来找他。还有汝珍谎称看过监控，妻子知道汝珍是在吓唬他，那种东西怎么会留下呢？又不是什么外行。他们去看望女儿，却半路折回。妻子说是因为委任状的事才回来的，就任仪式结束后就重新出发。可汝珍却不这么认为，妻子跟一个重大案件有关，短期内不能出国，出国禁止令很快就会下来。妻子觉得非常可笑，竟然把他当作嫌疑人。与此同时，西部地检的人拜访结束，李章俊接通局长的电话，看来那个礼物还是有效果的。有意的小船说翻就翻，局长在地下停车场等他。史木准备给尹科长安排完任务再走，没想到无意中发现李章俊跟局长秘密会面，局长非常郁闷，他俩有40年的交情，出事后李章俊竟然这样对他，李章俊也没办法做出这种事，还有点说什么40年交情，现在说这些没什么意义。局长的目的是让李章俊救他，现在风头这么紧，李章俊也不敢乱来，只能闭上嘴巴了，安静的递交辞呈，等风头过去再想办法。不过还有个事，得把佳音的嘴封上，万一佳音先开口，李章俊也没办法。史木目睹一切，看来得尽快逮捕局长，不然就没机会了。那边李章俊妻子有一柜子的药，他可能精神上有问题。喝完药后，他又想起医院那晚的事，他那天去找佳音，巧的是局长也来了，电话就是局长动的手脚，他立刻躲起来，没想到局长竟然拔掉了佳音的呼吸器，然后把枕头死死地按在佳音脸上。难怪他说韩汝珍肯定没看监控，因为那天去找佳音的人不止他一个。与此同时，李允范收到女儿被禁止出国的消息，法务官怕李允范生气，所以先把申请书拿来让李允范过目。李允范非常不爽，史木这是在逼他动手。还有汝珍和小张被叫回警局，组长把他们训了一顿。再怎么说都是一个单位的人，搞局长好歹提前通知一声，就这么不声不响的干掉局长很爽吗？尤其是韩汝珍，他亲自审问局长，传出去了，让别人怎么看组长？还没训完，汝珍收到消息准备离开组长，被气得无话可说。汝珍让小张去找金灿秀要医院的监控，佳音受伤了，他得去看他。金灿秀这家伙都在旁边偷听。汝珍去找佳音，这是个机会，他立刻向局长汇报这件事。另一边，徐东再去见李允范，在这之前，他得知道李章俊妻子为什么会被禁止出国，不然凭什么让李允范相信他，或什么告诉他李章俊妻子是杀人案的嫌疑人？徐东仔才把这件事汇报给李允范，顺便再说2句黄始木的坏话，获取李允范的信任。这时李章俊来了，徐东仔跟李允范扯上关系，是他没想到的。李允范让徐东仔先撤，临走时李章俊让徐东仔在外面等他。李允范把女婿捧上首席秘书官的位置，当然是有目的的，他可是个商人。针对韩祖集团的税务调查，被李章俊一句话叫停，但他光顾着忙这些事，连妻子被禁止出国都不知道，而且禁止出国的理由还是杀人嫌疑。他对黄始木的评价只有4个字：不知好歹。李允范为了纪念女婿就任，准备搞点大事，光是接下来要谈的事就价值1兆，绝对不能被黄始木察觉。李章俊要去打个电话，他的表现让李允范有点不解，妻子杀人，杀了谁？为什么杀？竟然问都不问。李章俊到底在想什么？或许只有他自己知道。他让徐东仔跟着他干，但以后不能出现在韩祖集团周围，尤其是李允范身边，打发走徐东仔。他们准备去谈那1兆的生意。徐东仔贼精的，一看这阵仗就知道事情不简单，不跟上去看看，他就不叫徐东仔了。那边汝珍来到医院，金灿秀就在后面跟着，找到佳音后，接下去准备抢人。局长在楼下等的着急，电话又打不通，只能亲自上去看看。现在是2对1，金灿秀拦住韩汝珍，让局长把佳音带走。汝珍被激怒，直接一拳撂到金灿秀。史木在监控里寻找局长的身影，看样子是要去天台搞定金灿秀后，汝珍也赶去支援。局长把佳音带到天台，他也不想伤害佳音，想要多少钱都可以，只要说不认识他就行。看在以前每周都见面的份上，没有感情也有肉情啊。这时黄始木赶到，局长想跑，可另一边是韩汝珍，他已经走投无路。龙山警局的人赶到，是韩汝珍把他们叫来的。事到如今，他们也得知道真相。
相，李科长带着甄佳音出现，刚刚那个是假的。黄始木问佳音每周都去见的那个男人是谁，他在不在现场？佳音环顾四周，将目光锁定在局长身上，他缓缓抬起手指向局长。面对被害人亲自指证，组长无奈之下以违反青少年保护法逮捕局长。这次没人再帮局长说话，为了避免尴尬，局长不会被关在龙山警区的拘留所，西部地检的大门为他敞开。另一边，李章俊他们来到一个偏僻的地方，毕竟是遗照的事情，必须谨慎点。与此同时，韩汝真正在局长办公室寻找医院的监控，局长的罪名被实锤，组长对韩汝真的态度发生改变。黄始木把局长送到西部地检，部长也很头疼，人家好歹是个现任局长，黄始木招呼都不打，就在大庭广众之下把人现场逮捕，不留一点情面。始木什么也没办法，局长背后有人，不这样做的话，人早都跑了。部长亲自接待局长，局长只有一个请求，打个电话，他向李章俊求助。还没想到李章俊让他闭上嘴，一个人安静的离开，不然的话，局长的家人也得跟着遭殃。那边黄始木他们来医院看望佳音，有些事得让佳音确认一下。黄始木拿出李章俊的照片，看佳音的反应，已经想起李章俊是谁了，但两人之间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，佳音不知道是想不起来，还是不想说。佳音妈妈让黄始木不要逼得太紧，今天在尹科长的车里还痉挛过。临走时，佳音突然想起了什么，但微弱的声音让人很难分辨他究竟想说什么。他用尽浑身力气写下了07，看上去已经精疲力尽，今天只能先到这里。临走时，佳音突然说冷，而给他盖被子时，他却在反抗。始木留意了一下屋里的温度，28度，一个人在28度的环境下会觉得冷吗？而且那个7-0底是什么意思？电话号码还是车牌号码？另一边，李章俊醉醺醺的回家，李允范问女儿到底犯了什么事儿，他总得知道真相才能帮女儿善后。不过女儿到底做了什么，他心里一清二楚，不就是想杀了那个佳音吗？佳音跟李章俊也不清不楚，不过李允范是不会让他轻易倒台的，好不容易再把他送进官场，本还没捞回来，被人搞下台，李允范就赔到姥姥家了。李章俊妻子虽然嘴上说着不在乎佳音，但老公身边有个年轻漂亮的姑娘，不在乎才怪。李章俊突然向妻子道歉，妻子顺势问到做了什么对不起他的事，可李章俊已经进入梦乡，这样也好，万一答案他接受不了，最后受伤的还是他。与此同时，特检小组正在分析佳音的事，他在医院被人摘掉呼吸器，当时还上演了一出杀人未遂事件。汝真去找过李章俊妻子，看他的反应，好像在病房里还看到什么人，而且也知道是谁，销毁了监控。他当时还说对方不是什么外行，拿走监控的是金灿秀，当时以为他是想找佳音，被谁转移了，现在看来是为了销毁监控。不过金灿秀都是打杂的，还没到那个级别，唯一的可能就是局长，局长不是外行，也有能消灭证据的职位。小张有点不爽，为什么一直针对他们龙山警局？徐东仔收受贿赂的罪名已经坐实，人却一直在外面逍遥自在，凭什么不动检察官一直动他呢？警察小张一怒之下离开特检，他当时还帮局长复制了一份监控录像。小张的离开虽然有点可惜，但也只能可惜着了。大家都忙着分析佳音说的07是什么意思。始木他们离开医院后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出了很多汗，佳音还说过一句潮湿07冷，潮湿到底指的是什么？他们之间也有什么联系呢？第二天，黄始木跟徐东仔会面，徐东仔即将去辅佐李章俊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个消息，李允范准备搞事情，首席秘书官李章俊，韩组集团李允范，德班集团赵会长，还有一个人是在做梦都没想到的国防部部长，另外一个人徐东仔不认识。这个阵容足够好哈，肯定是在密谋什么大事。徐东仔不认识的那个人是松山集团的会长。李章俊在西部地检的时候，徐东仔就一直辅佐他，现在当上了首席秘书，又把徐东仔找来，李章军的目的到底是什么？仅仅是不想让徐东仔接近李允范，怕他在岳父面前乱说话吗？恩秀突然来找李章俊，他直接冲进办公室，他父亲的再审申请被驳回，能做到这件事的人只有李章俊。为了还父亲清白，但这3年没睡过一个安稳觉，好不容易等来机会，却被无情的驳回。可李章俊却不承认这件事是他做的，他也懒得搭理。恩秀被赶出办公室，他再也控制不住，坐在门口哭了起来。李章俊打来电话下，门口太吵，恩秀擦干眼泪，头也不回等离开。那他刚走，李允范就来了。这么看来，好像并不是嫌恩秀丑，而是怕被岳父看到。李允范找李章俊肯定有事，徐东仔怎么会错过这种机会？他把手机设置好录音，主动进去送茶，然后趁机把手机放在沙发下面。等他走后，李允范拿出手机，李章俊也拿出手机放在一旁，然后打开音响，防止被窃听。看来他们要谈的事不简单呢，竟然如此谨慎。可他们不知道的是，千防万防，家贼难防。许东仔的手机录下了他们的谈话内容，他们准备做武器生意。这个内容有点敏感，大概意思就是 A 准备引进一批武器，只要贵的先进的，他们准备从B内进一批地摊货，然后换个商标，弄成奢侈品。简单点说就是中间商赚差价。那边黄始木准备去普武家一趟，佳音当时说的冷和潮湿，可能是指他被囚禁的地方。之前在地下停车场的时候还经玩过，所以黄始木想到了普武成家的地下室，地下室又冷又潮湿，完全符合佳音的说法。佳音又梦到了
他被绑架的那晚，难道他真的被囚禁在普武成家的地下室吗？好了，就说到这吧。秘密森林第11集的故事到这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的话记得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见。